观众朋友们好，现在是美国东部时间6月8日，这里是华尔街网报当日第一期节目。现在我们继续为您带来有关中国以及世界的最新消息。首先为您关注到的是谷爱凌最新情况。根据时代周刊的报道，谷爱凌在周二在纽约举办的时代100峰会上宣布自己将担任美国申办2030年或2034年盐湖城冬奥会的大使。当时时代周刊的体育记者说，这是全球化的绝佳佐证，我们可以通过体育运动和冰雪运动去连接彼此。当时在现场，记者问谷爱凌为何选择代表中国出战奥运，是否因为经济方面的因素，她说自己并不后悔选择代表中国。当她看到那些因为她开始尝试冰雪运动的人的时候，她认为这样的事情鼓励着自己。她说希望和大家共同鼓舞，相互进步，形成良性循环等。根据来自时代周刊的报道，谷爱凌并不是第一位担任别国申奥大使的中国人。申雪和赵宏博2007年的时候曾经担任平昌申奥大使，而同时中国首位花滑冠军陈露曾经受邀担任俄罗斯2014年冬奥申办城市索契的申奥大使。再为您关注到的是来自南华早报的报道，文章引述接近中国人民解放军消息人士表示，魏凤和预计会在香格里拉峰会周边会场与奥斯汀进行首次面对面交流。奥斯汀希望可以与魏凤和就台湾、香港、西藏、新疆和其他区域安全问题进行对话。根据消息人士说，这一次两国防长的会晤可能成为中美缓和紧张局势的一个机会。但同时消息人士表示，在中国外长王毅上周在基辛格与中美关系线上研讨会上说，中美关系不能再恶化下去，并呼吁美国做出正确选择之后，中美关系尚有转折之机。根据来自彭博社的报道，引述美国官员表示，奥斯汀和魏凤和将讨论中美军事关系潜在护栏，希望防止竞争失控脱轨。美国国务院上周将美台关系概况介绍中删除了美国不支持台独、台湾是中国一部分等字样，引起北京不满。而后美国国务院又更新涉台内容，把之前删去的不支持台独等字眼放回。分析人士表示，北京对于美国尝试改变对台关系感到担忧，对于中国而言，美国在与中国打交道时持续向北京施压，没有做出妥协。分析人士向南华早报表示，美国近期对台举措是尝试模糊与中国大陆的战略关系，调整长期以来对台政策的战略模糊。再为您关注到的是跟马斯克有关的消息。根据来自路透社的报道，马斯克前天在推特上面表示，中国人口将持续缩减，并表示中国开放三胎，去年出生率仍然创下最低。按照目前出生率来看，每个世代人口都会减少 40%， 可能面临人口崩溃的问题。马斯克表示，中国去年的出生率仅为 1.15。 来自南华早报的报道指出，近期多个亚洲城市都面临生育率下降的趋势，但是中国的生育率持续急剧下滑，很大一部分原因是养育孩子的成本和压力。中国政府此前颁布了多项措施，对于部分省市给予多天产假，并且照顾三岁以下婴幼儿子女的纳税人可以享受每月人民币1000元的个人所得税标准扣除额。分析指出，政府应该立即采取行动，否则人口崩溃可能在近期就会来临，并最终削弱投资者的投资意愿，导致经济科技出现问题。再为您关注到的是经济方面的消息。根据来自中央社的整理报道，北京证交所在今天发布人事任命命令，由证监系统的老将周桂华接任董事长，原董事长徐敏借龄退休。在去年9月，习近平宣布设立北京证券交易所。次日，北京证券交易所有限责任公司正式注册成立，11月15日挂牌开张，首任董事长拥有多年中国中小企业股份转让系统，也就是新三板市场监管经验的徐敏出任。根据来自中国媒体第一财经的报道，现在由现任证监会非上市公共公司部主任周桂华接任董事长一职，而原董事长徐敏即将退休。
证券人士分析，周桂华普遍被市场视为是创新派，上任后可以对北交所进行系统化改造，比如资讯披露制度、投资者保护等领域都有望出现创新，在规则建设的基础之上，有望对北交所进行全面整理，发布新政。报告认为，周桂华有多年证监系统工作经验，近两年多次就新三板改革、北交所设立相关情况发言建言。根据第一财经的报道，去年周桂华在证监会新闻发布会上被问及北京证交所等议题时说，证交所主要是对市场定位、总体上市、交易、转板、退市等基础记录进行服务改造，要坚持核心投资适当性管理要求等。最后将为您关注到的是中国社会有关要闻。中国高考多年来有的时候会传出丑闻，在今年根据新京报的报道，在6月7日下午数学考试结束之后，有网友发出 QQ 聊天的截图，其中一位昵称是 Pursue 张瑞瑞的网友发出求助信息，说谁会做高三题数学帮个忙，我可以出钱，还附上了多张数学全国乙卷的照片。而这一位求助者发布时间是下午3:48，根据当地甘肃的考试时间，当时数学考试还没有结束。事件发布之后，引起了中国社会很大关注，中国教育部宣布展开调查，而今天发布通报说，涉及全国数学乙卷一事是考中作弊，甘肃某考生违规带手机进入了考场，开考后拍摄试卷，发至 QQ 群寻求解答未果，但是不存在考前泄题的问题。通报说，对于所涉考点，地方教育考试机构已经撤换监考人员，并将按照国家教育考试违规处理办法，对于考师以及失职失责人员进行严肃处理。甘肃教育工作人员则表示，这一位涉事考生的数学成绩将无效，而同时该考生也没有资格再参加后来的考试。甘肃教育考试院正在对情况进行进一步处理。工作人员表示，目前没有发现监考老师和学生勾结的证据。来自中国媒体《北京青年报》的报道说，有教师认为学生带手机进入考场拍试题求助，有很多个环节都出了问题，因为学生在入考之前会有专人用安检扫描仪对于学生扫描，看是否有违规携带违禁品的现象。参与考试之前，监考老师会要求学生把包以及其他物品放在教室外，而给考卷拍照的动作是比较明确的，不知道为什么没有被监考老师发现。根据来自中央社的整理报道，新京报评论说，维护高考秩序是为了确保公平底线，而法制日报则认为，广大考生必须知法守法，诚信考试，如果心存侥幸的话，可能会自毁前程。这是北京市封管控考点的画面，考场都是严格按照高考考场的规定进行布置，实时切换至全国任意一个考点。那现在大屏幕上显示的呢是浙江杭州学军中学的考点，我们可以看到呢，考出现准考证、核酸、疫苗、行程码、健康码和体温等信息，实现六码合一。今年针对查验各类健康信息可能出现的扎堆聚集情况，多地运用大数据技术提高核验效率，为确保高考应考尽考安全平稳，各地经过认真研判，对考点考场进行了分类设置，针对不同类型考生及时安排医院考场、隔离点考场、重置考点等，确保考生应考尽考。可以看到，管控区考生是多人一考场，封控区考生则实行一人一考场。无论是多人考场还是单人，电话，明天咱们下了班一起去吃饭，约一下。对，一起一定要约饭。出来以后就是跟朋友啊、同事啊，哈，我们能唠唠嗑，能说说话啊，说说最近想怎么怎么地啊。要在家里，你没有这种感觉，没有这种氛围。
不能堂食的经营状况的话，要比正常没有疫情堂食的话就下降70%多。10:40左右吧，就陆陆续续客人都来了，11点就开始等位，一直等到12点过后啊，准时就排队，已经排了60-70桌进店堂食，然后呢堂食排队最终的话排队结束到2点多吧，排了2个多小时。因为1个多月疫情挺难受的，我觉得恢复了以后对大家什么都是挺有好处的吧，心情挺激动的。本以为就是今天第一天开门，就人可能会非常多，就备的货也多，然后没想到就是人也不是特别多。总之也是非常期望有更多的社交场合吧，对。但是总体上来讲，还是要去为了这个防疫啊这方面来去收敛一下自己的这种欲望。扫码成功，欢迎排队，这边也好排队，这边也好排队。观众朋友们好，现在是美国东部时间6月8日，这里是华尔街网报当时第2期节目。现在我们继续为您带来有关中国以及世界的最新消息。今天首先为您关注到的是中国时政有关内容。根据中国官方媒体，习近平今天上午到四川眉山，先后考察了东坡区、太和镇、永丰村、三苏祠等，主要是了解当地推进高标准农田建设、加强粮食生产、推动乡村振兴、做好疫情防控以及保护历史文化遗产等情况。此前，习近平又连续若日没有露面，引起外界关注。而国务院总理李克强在今天主持国常会会议又表示，日前国务院对于12个省稳增长、保就业专项督查显示，有的地方还存在政策落实不到位、乱收费、乱罚款等问题。根据来自央视新闻联播的报道，近日国务院派出了督查组，主要对于12个省份的保增长、稳市场主体、保就业等事项开展专项督查。会议特别强调的是，现在经济仍然有下行的压力，必须要切实负起保一方民生福祉的责任，确保第二季度经济合理增长，稳住经济大盘。而国务院对典型案例要予以通报，并强调各方必须举一反三，梳理问题，尽快整改到位。会议同时说，现在地方部门尚未颁布稳经济一揽子政策的配套政策，又强调对外开放仍然是基本国策，稳外贸、稳外资事关经济全域，要求进一步扩大对外开放，落实已经发布的外资政策的基础上继续扩大支持。
再为您关注到的是上海封城相关消息。根据中国媒体澎湃新闻的报道，上海6月1日解封之后，各地政府的婚姻登记服务预约量瞬间暴增，不仅是结婚登记，也有很多是离婚登记。据报道，徐汇浦东新区的离婚登记预约十分火爆，一个月内的预约都已经被抢完了。报道引述业务人士透露，目前上海各地的婚姻登记中心还在消化疫情前就已经预约好的离婚结婚登记，再加上现在的防疫防控要求，现场办理人数有限，对外开放的预约名额也比较有限。报道引述上海民政局的话说，由于刚刚开放，各婚姻登记中心严格控制现场人数，实施预约登记，暂停婚姻登记颁证，后续会根据最新的防控要求再做出相关的调整。再为您关注到的是企业方面的消息。中国准备结束对于滴滴出行的审查。根据来自路透社的报道，引述消息是说，滴滴正在与国有汽车股份有限公司就收购控股子公司小型汽车制造商国际智骏的三分之一股份进行谈判。消息人士表示，滴滴入股国际智骏谈判已经进入后期阶段，在6月底前将敲定交易。之后，滴滴有可能继由中国政府支持的国际汽车之后，成为国际智骏的第二大股东。国际智骏是新能源汽车研发、制造、销售和服务企业，生产地在江西，而国际也是中国机械工业集团旗下的大型汽车综合服务企业。在6月2日，滴滴出行正式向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申请从纽约证券交易所退市。来自华尔街日报的报道强调，中国会结束对于滴滴的网安审查，允许其应用程序最快在本周就恢复上架。再为您关注到的是疫苗有关的消息。根据来自华尔街日报的报道，美国药厂莫德纳今天表示，公司生产的新的疫苗的追加作用对抗奥密克戎变异毒株的免疫反应比之前的疫苗要更好。此实验结果也提高了莫德纳这款疫苗在秋季可用作追加剂的希望。随着疫苗的整体需求下降，疫苗产业现在改变方向，瞄准更具竞争力的追加剂市场。莫德纳一直在研究针对奥密克戎和原始毒株的二价疫苗，来确定能否更有效地对抗奥密克戎。随着时间推移，疫苗的免疫效力都会开始减弱。而莫德纳的首席执行官在声明中表示，预计新的疫苗能对关注的变异株提供更持久的防护，这可能会成为2022年秋季追加剂的主要候选。再为您关注到的是跟耐克有关的消息。根据来自路透社的报道，全国最大品牌耐克宣布，其受欢迎的跑步应用程式将从7月8日起就停止中国区的服务运营。根据来自路透社的报道，耐克通过相关旗下产品表示，感谢曾经与我们奔跑过的人，暂别但不停步，我们跑道再见，宣布即日起将为有需要的跑者提供数据导出服务。耐克方面没有提到具体原因，发言人表示，未来会继续为中国跑者提供增强型本地化的数位化解决方案。报道引述发言人表示，我们将为中国打造一个来自中国的消费生态系统，以满足中国独特的消费者需求。此前，包括领英和雅虎在内的其他美国产品在过去一年中停止向中国用户提供服务或者是减少服务，理由是审查制度和合规要求的提高。目前尚不知道耐克的选项是否与此前原因类似。中国援助的云壤海军基地现代化升级改造项目是中捷两国相互尊重、平等协商的结果，符合两国国内法、相关国际法和国际实践，不针对任何第三方，利于进一步密切中捷两军务实合作，更好履行国际义务和提供国际公共产品。像第四季度李老师在
作为传统友好邻邦，中方始终密切关注斯里兰卡当前面临的困难和挑战，对此感同身受，也一直在力所能及的范围内为斯里兰卡经济社会发展提供帮助。过去一段时间以来，中方宣布向斯里兰卡提供5亿元人民币的紧急人道主义援助。我们希望斯方同中方积极对接，相向而行，加紧探讨可行方案。中方愿同有关国家和国际组织、金融机构一道，继续为斯里兰卡应对当前困难、缓解债务负担、实现可持续发展发挥积极作用。我们也注意到，印度政府在这方面也做出了相当大的努力，我们对此也表示肯定。我们愿意同印度、同国际社会一道，共同帮助包括斯里兰卡在内的这些出现困难的发展中国家早日渡过难关。美方的栽赃也抹黑不了新疆的光伏产业，美方所作所为只会打压正常的光伏产品贸易，打乱正常供应链，破坏全球应对气候变化的努力，这也将最终会反噬美国自己，损害其自身利益。中方将一如既往地采取一切必要措施，坚决维护中国企业的合法权益。联合国人权理事会。